市溪，又叫做 China， 是中国重要的文化遗产。在天津就有一栋别墅，全栋以超过7亿块古瓷片和10000多件的古瓷碗盘打造而成，极尽奢华和特色，成为了当地的著名地标。它就是天津瓷房子了。天津瓷房子的前身是一间有百年历史的法式洋楼。2000年，天津侨商张连志斥资3000万买下洋楼，他将收藏多年的陶瓷珍品融入建筑布局和装饰，令到洋楼摇身一变变成了瓷楼。瓷房子一共有5层，其中1至4楼都开放给游客参观，所到之处全部都镶嵌了华丽的瓷器碎片、玛瑙、水晶等等，非常之华丽。据介绍，张连志用了7亿多块古瓷片、20吨玛瑙水晶以及13000多件完整古瓷器，构建了瓷房子的古瓷盛装。如此别出心裁的布置和设计，确实令人叹为观止。唔怪之得在2010年，瓷房子就被外国媒体评为世界15大设计最为独特的博物馆，从此在国际间打开知名度。除了外观有睇头之外，瓷房子入面亦都展示了很多珍贵文物，好似有来自慈禧年间的凤额龙玉露，以及清朝瓷州瑶池猫枕等等，相信一定令大家大饱眼福。